大家好，今天我们会来聊一聊关于这个 SVI Cloud 8P 的杜比音效。OK， 我用了很多电视盒子，目前只有 SVI Cloud 它自己的 Apps 呢是有 support 这个 Dolby Digital。目前在市场上，我只看到 SVI Cloud 做得到这一点。好，接下来呢，我会教你怎么去打开这个杜比音效，前提是你家里的 Sound System 或者是 Soundbar 要有 support Dolby Digital 才可以。OK， 我们先去点击更多，然后我们去到系统，接下来点击这个设备偏好设置，然后我们点击声音，好，在这边启用音频透传要打勾，接下来音频输出模式，好，这个要注意，如果你是连接HDMI 的 ，OK， 你的 Soundbar 或者是 Sound System 是连接 HDMI， 那么你就在这个 HDMI 这边打勾。那如果你是要连接这个 SPDIF， 就是这种 Optical 的接头 ，OK， 这种，那你就要去到 SPDIF 那边打勾。所以这个要在哪一个打勾是取决于你自己的设备。好，接下来呢，我们就直接进去有个 DV 里面。好，有个 DV， 我们就选这一部上气，点击进去。当你选了这部戏之后呢，你点击播放的时候，那你就直接按 Menu Button。当你看到这个音轨，你看到这个 Dolby 的 icon， 证明说这部戏有 support Dolby， 你可以直接按过去，按 OK， 它就会开启 Dolby 了。OK， 它是跟你讲说，杜比音效需要你的电视或者是音箱支持。确认是否开启，你按确定，它就会开启了。好，接下来呢，我就会去到我家里的电视机，因为今天我是用这电脑的 monitor， 这边是没有 support Dolby。那稍后我会示范给你看，连接拿到 Dolby 的音效和没有 Dolby 的分别在哪里。现在我的8P 已经连接了我家里的 Sound System， 那我就直接来打开这一部戏来做一个 testing。这个是还没有打开 Dolby 的，现在打开 Dolby。以前不让你乱跑，是怕你惹事了。关闭 Dolby。你想怎么跑，你自己定。OK， 希望这个短暂的分享可以让你知道这个 Dolby 到底有什么分别。如果你把我的视频看到这里，那么有一个福利要送给你，我们会送出2台 SVI Cloud 8P， 详情请去关注我的 Facebook， 我会在 Facebook 公布这个详情要怎么领取这2台 SVI Cloud 8P。那你要在留言区这边留言，为什么你喜欢 SVI Cloud 小云？或者是你觉得 SVI Cloud 小云有哪一些优点是你喜欢的？